各位题友们，大家好，咱们看看这道考试题，红方是车炮双马双兵，黑方呢是双车双马一炮一卒，还有一个单士。这个棋啊，黑方主战略花金，这个马一将杀棋，这两个车随便哪个车下的一将也是杀，所以说多路齐杀，红方必须的将军。第一步，红方车马炮都能将。我们分别看一下，如果车砍士一将，他上来后面摸不到将，那么正确走法，我看炮将也不行，正确走法只能跳马将，马只能往这边跳，马六进八正招啊，其他败招咱们也不讲。现在我们看一下，他有进去和上来两种走法，他如果上来显然不行，他只能进去。如果说他非要上来呢，如果非要上来的，红方退车一将，也不能上不能下，你只能吃士，好拱兵一将立即绝杀。他不能上，他只能进。进去的话，那红方这个时候炮一将。现在他如果上来，那红方退车一将，下不去只能上，好平兵一将绝杀。所以不能上，老将不能上，那只有士上来，士上来，那红方退炮一将，炮跟他在炮位上先调整这里。再调整炮的位置，他只能落士，落士的话再跳马一将。现在他仍然不能上来，上来红方还是车一将，你下不去，你只能上来，我在这个兵一拱又杀起，借杀助攻，所以他只能将我平士。平士的话，这个时候马再跳了象眼一将，马六进士。现在他有上和平两种走法，我看一下，现在他能不能上来呢？现在如果他上来的话，那么红方这个时候就可以拱兵一将，拱兵一将借马助攻，他不能下去，下去砍士杀，他只能进来。进来的话，那红方这个时候再用炮一将，炮一将的话他不敢吃马，吃马的话拱兵三拱就拱死了，他只能下去。下去的话，红方这个炮一将，这样他只能要上来。上来的话，那红方这个兵再拱兵一将，他现在仍然不能吃马，也不能上来，也不能下去，他只能吃兵。吃兵的话，那红方这个时候再跳马一将，能吃士。吃士的话，红方回马一将，就是马炮双将。下不去只能上来，好退车一将。姿势的话，我砍士绝杀啊，所以说这个怎么走都杀棋，那所以他不能上来，只能进去。进去的话，红方仍然是炮一将。现在他有姿势和上来，正确做法是姿势。那如果说他就要上来呢？如果他上来，那红方这个时候退炮一将。他首先不敢吃马，吃马的话，那红方这个时候有拱卒一将，借杀助攻，只能过去，再拱下去砍士将杀。这是马炮双将吗？你兵炮炮兵双将，只能上只能下，下去砍士，你给我上来退车一将杀起。所以这里上来之后，红方炮一将，他只能要下去，下去红方再回马一将，这样这个演示的和后面的正解变化又是一样，所以这个变化啊，这个上来的变化咱们就不讲，那个后面的变化是跟结局是一样。那我看这直接姿势，姿势的话呢，红方也是炮推这里来，通过调整位置，刚才我们也是可以通过炮走位走这里来，现在他只能落士，落士红方再回马一将。现在他不能上，上的话退车一将，你上来好拱卒借杀助攻杀起，所以他只能将我平士。一平士的话，这个时候红棋炮再一将，炮这一将我们看他怎么走。首先他不能支士，他如果支士，红方退炮一将，退一步，这样老将上不来，你只能再落回去，士落回去，红方砍士一将，你上来之后马二炮又杀了。所以当红方这个一将的时候，他只能上老将，上老将的话，红方退车一将，像老将下不去了，那红方走了这么多其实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想尽一切办法，让老将不能待在底下，让老将上到2楼、3楼来，让这个兵能够上，其实就这一个目的。现在老将下不了，下不去，只好支士。支士的话，
那么红方再退炮一将。刚才说了，他现在老将不能退，退的话也跟刚才一样，我砍4一将，你落士，我再砍4之又是马炮，所以他只能把士吃掉，吃马。他一吃马的话，那这个时候红方退炮一将，车将的这个炮调整位置。他现在他如果落士显然不行，直接一将绝杀，所以他不能落士，不能落士，那他只好退老将的话，那红方车再一将把他请上来，然后这个兵刚好够上，拱士一将。现在我们看一下，如果他吃兵，那红方这个时候车一将，你只能进去吗？再拱了一将接杀之功，你只能下去。好，这个马正好一步到位绝杀，所以他不敢吃兵，不敢吃兵，那进中，进中的话我还跟踪追击，不吃的不行，非死在你家里不可。那他坚决不吃，还要赌，赌的话那我继续拱，看你吃不吃。现在你必须得吃了吧，因为你不吃的话，你随便怎么走都杀了呀。那无奈只好含泪吃下这个苦果，这是枚苦果，这个兵吃掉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红方弃兵的目的是为这个马来接上力，正好跳马一将。现在我们看他走什么，上下左右4个方向，下不去有车，上不能上，上到退车一将杀。那我将我平六他也不敢走，走到我兵一拱也杀。所以看到他有很多条路，其实只有一条路，就是将我平四。将我平四的话，那红方在马挂角一将，现在他又不能上来，上来马炮杀起，他也下不去有车，只好又进中。进中的话，红方再退车一将，下不去只能上来，好，再炮一将绝杀。这个棋的这个周法手段非常连贯，杀得很过瘾。那好，这边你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